近年来，在阿拉伯国家的图书出版市场上出现了不少关于中国的书籍。一本中国畅销书不到8个月就能在阿拉伯国家出现，这其中大部分都出自于宁夏银川一家名为智慧宫的翻译机构。近日，中新社记者来到这里了解中文图书如何被翻译成阿文行销海外。智慧宫是中世纪阿拉伯阿拔斯王朝在巴格达建立的全国性的综合学术机构，翻译了大量的外来图书融入阿拉伯文明，为东西方文化的繁荣与发展做出了巨大贡献。如今，宁夏智慧宫文化传媒有限公司取这个名字，以同样的方式致力于搭建起中阿文化交流的桥梁。中阿合作文化先行，目前由这家公司翻译出版版权输出的中阿图书960种，影视动漫作品220部，涉及中国政治、文化、经济、人物传记、古代经典著作、当代文学、儿童读物等诸多种类。语言种类涉及阿拉伯语、乌尔都语、哈萨克语、波斯语、泰语和马来语等6种语言。在译制过程中，如何才能保证作品的准确性，他们也做出一些探索。中国要翻译成阿拉伯国家，它一方面呢是要必须要对中国的文化非常了解，但另外一个，特别是你翻译出来的这个语言文字是否能够迎合阿拉伯读者目前的这种审美和他的阅读习惯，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所以说我们是组建阿拉伯团队，他进行出版，然后由我们中方这个团队再去把控他的这个政治呀，包括他一些专业词汇，包括是否他的理解是否有问题。目前在公司的158名员工中，外国团队达74人，而且绝大多数都有中国留学背景，这在一定程度上保证了作品译制的质量。翻译出的作品在输出的过程中，哪些种类的图书才是阿拉伯国家读者真正需要的，也是同样不可小觑的问题。输出的过程当中，最早呢，我们主要的是选取的是文学类的，但是呢，政治经济类的，就是主旋律的这个图书呢，那么也是我们这几年在整个阿拉伯国家销售算是比较好的，特别是中国改革开放这40年来，我们也取得了那么各个方面的一些成绩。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大的背景下，特别是从2014年，我们呢主题类的图书在整个阿拉伯国家也是发行的非常好的。目前智慧宫业务遍及全球10个国家和地区，以互联网加文化产业的发展模式，形成了一带一路阿拉伯国家文化交流平台等8大核心业务板块。而宁夏作为中国与阿拉伯国家合作的窗口，正在以文化为载体，深化中阿交流，促进民心相通。